收看音乐时亮。经常听音乐的朋友应该知道，最近音短视频的时代到来，每过一段时间就会有几首歌曲火爆起来。这些歌曲中不仅有新歌，还有老歌。今天我就来为大家分享几首最近火起来的歌曲吧。《赢在江湖》这首歌曲是2018年姜鹏所演唱的一首歌曲，当时发布时并没有多少人知道，近期被14岁的张震轩唱火，本以为他有着稚嫩的声音，没想到一开口那声音也太成熟了。赢了自己才赢得江湖，有多少时间漫无伦落，为功都被逐，才会羡慕别人的幸福，每天都在走别人的路，也是非常的火爆，但是有些人并不喜欢这首歌曲，因这首歌曲是抄袭国外歌手 Alan Walker 的一首歌曲。一首歌曲，歌曲也是张艺谋导演的电影《长城》的片尾曲。哪一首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